轻轻的放啊。好，放上吧。是啊，啊，我知道不是啊，我正好就打这个高粱虾，高比如高的。你练的怎么样啦？可以的呢，长进啊，是不是？今天煮什么好吃的？看一下，我们要煮个串香。串香？拿到串子吧。对呀、等一下我们一起来串。我跟你想在一起像黑，我像黑人，你像别人啊。今天皮肤太好了嘛，我皮肤太差。啊，没事，你讲，我光做咱俩皮肤不太差。那我的皮肤呢？又黑又白。你的皮肤变黄，皮肤好晓得没？我的？啊，那为什么我在凯里说黑不拉 Q 的？因为你那看的话，变的人太多啊，所以你给我太黑了。就是你来讲究给他们分别，晓不晓得？这个麻辣烫最主要的就是这个火锅底料，然后我们还加了一点这个酸辣椒，再加一点红酸汤一起，放点姜，火锅底料，酸辣椒，红酸汤。倒点水进来了，我们再放点这个红油进来，我们做一个蘸水，放点自己家做的辣椒面，然后再放点葱、折耳根和香菜，全部倒进来，舀点汤。轻轻的放啊，哇，看着什么样子？香。哎呀，锅汉这么大哟！这两条锅有点小的不相信。将就吧。那小伙儿没烤，把你放烤酸呀，就打过来。这是还没放下啊，放上吧。去呀！是啊，啊，我知道不是啊，我正好就打这个高粱虾，高粱上比如高的。他会打药厂的没记啊？那那那有钱钱。你别打，别骂下来。没打。就是好像动也是，这个这个来。我两个。真的不想要是2点。要做豆腐。没有，没有，没有，没有。这个是嘴的时候有点烫嘴巴子啊。我后面吃的啥？天。多上。多少上多少？人家这个吧。晓得有。这真的是啊。你就煮啊。对，你找啊，你扔走啊。那我理解吧。有啥呀？有。他们说我们跟那搞种子兄弟啊，他给我那个那去要鸡啊吧，挂吧。那个好吃嘞。不要了，吃啥？没，干啥要买？挂在这面是多水的，挂在这上一把，这好。烫不？我放煮肥了，500多。买外头煮，反正煮啊外头煮500没学贵。我觉得店上晃是香，你觉得么样？
他就是精什么时候他搞不来，精那个做的。你们在这里的很烂没事啊！没关系啊。你打一打。